我们是市医院传染病科的，现在带你去做传染病病体检查。是我。你怎么来了？救护车在下面等着呢。来，我扶着你。哎，你们这是去干嘛？他的情况很严重，必须马上到市医院做检查，否则扩散了不得了。那快去吧。阿文，你要坚持啊，坚持一下。是啊，这好像不是去火车站的路上吧？火车站不安全，上级啊，派我送你们到安全的中转站。到了那里以后，会有人护送你们去上海。再忍忍，再坚持一下就到的。到了，下车。哎，你慢点儿，慢点儿。哎，这里是中转站吗？怎么荒郊野外的？少废话，你们俩知道的太多了。走。哎，同志，哎，陈副科长，罗克文呢？医生说是他得了传染病，带他去市里医院做检查了。走了多长时间了？大概10多分钟吧。护士，护士，市医院的医生跟你们交接了吗？没有啊，我们也在等他们呢。要想杀我一个，他什么都不知道。像个爷们儿。好，那我就先杀了你。我跟你拼了！阿文，你快走！我他妈跟你拼了！你怎么样？我看到你被送到市里的医院了，担心你，就加上通讯科的校长一路跟过来了。技术员，你们这是怎么回事呀？快把我送苏里去，有点疼。哦，好，校长过来帮忙。停！打电话告诉肖处长，炸弹在实验室的橱柜里。快去！好，我马上报告。罗技术员，我马上带你去医院。
定若言指示。把柜子打开。是，别动。液态炸药本来状态就不稳定啊，轻微的晃动都能让它爆炸。疏散这里所有的人，封锁现场啊！好，回去通知大家。三位，请马上离开。姑娘，你等等。带发卡了吗？借我用用。先走吧，啊，谢谢。找个守卫。如果再晚3分钟，后果不堪设想。